阳光明媚的日子最适合捡从军了。大部队依旧开往老根据地。山林刚从沉寂中苏醒，村里奶奶比我们更早来，已经有10几朵了。废话休说，认真捡菌子。其实找从菌也是有方法的。据我统计，分为地毯式、网格式和单线式。前2种顾名思义，其中最厉害的当属单线式，这往往是高手才具备的独门绝技。它们的特点是飘忽不定，基本都是单独行动，对山林十分熟悉，能快速找到菌子的藏匿地点，将其抓捕。这种是不能吃的，否则我可能就要永久断根了。从菌性格倔强，无法人工种植，只能野生，因此注定一出现就成为香饽饽。采完从菌，顺路去红心猕猴桃果园看看。种在山顶，路比较陡，这个头看着不错。我们小时候可没有这种，都是野生的，跟弹珠一样大小。谷仓里放几天，那个香味就满屋子飘散。露天种植的，外表丑了点，但口味也是相当不错的。带了几个熟的给小哥俩。有人问为什么受小朋友欢迎，我认真的想了下，可能大家都是吃货吧。这位大哥吃东西很霸气啊。再来一个。又到了一天中最快乐的时光。可爱的红烧肉，从菌跟五花肉一起炖汤，带着山野气息。珍藏版老腊肉。有时候想，生活要那么多意义干嘛？为3餐奔波，满足口腹，存些余粮，也不失为一种乐得自在的活法。